读一段圣经，记载伫约翰福音书第四章21-24。约翰福音书第四章21-24，请大家注意来听。耶稣甲伊讲：有人要信我，时要到，恁敬拜父，也无伫这个山，也无伫耶路撒冷。恁敬拜恁所毋知的，我敬拜我所知的。因为拯救是对犹太人做，但是时要到，现今就是真实的敬拜，并神用真实敬拜的。因为父爱这个人敬拜伊，上帝是神，敬拜伊的人就用神用真实来敬拜。这是咱也要来读咱今仔日的经文。约翰福音书第一章第一节，按三格来。一日头都甲上帝三格里的，都就是上帝。搁一摆。一日头都甲上帝三格里的，都就是上帝。搁来，咱要请大牧师来证道心灵甲诚实的道，大牧师请。